超大块鱼内脏，超恶。丢这种恶心的鱼内脏，比死鱼还恶。这东西咬住了，东西咬住了。哦，抽尾了，抽尾了！哇，抽尾，抽尾了，这叫抽！哇！ 哇，没有带捞网，怎么办？加油，冠有你行的！我觉得我找一个地方好吧？哇，没有带捞网，巨雕。各位。 看到了吗？这只差不多有50公分哦。我现在要挑战引法，贝贝啊，干！不，巨雕飞了。